第540集。可是他的病，女人有些犹豫道，他的病比较特殊，京城第一人民医院的专家都没有办法。你为什么不到曙光医院试试呢？薛听雨问。我想挂叶医生的号，可是最近排满了。看中医，我现在只相信他，看西医，我想不管在哪个医院都是一样的。女人犹豫了一下说，但是曙光医院和其他的医院不一样，这里治不好病不会建议你们转院，而且费用比其他的医院降价后还要低一些，你早就应该去曙光医院的。薛听雨道，明天去找我吧，我姓叶。叶浩轩拿出了一个名片，然后和薛听雨一起离开。姓叶？女人吃了一惊，她连忙翻过来名片，只见名片上清清楚楚地印着叶浩轩的名字。原来是医生。女人又惊又喜。当她抬起头的时候，叶浩轩和薛听雨已经离开了。我突然明白你为什么要这么大力地推行中医了。薛听雨挽着叶浩轩的手，两人走在公园另外一侧的小道上。夜色中的公园在五光十色的灯光照耀下显得十分的宁静。因为我一个人能力有限，我想用我的医术治疗更多的人。现在的人病不起，就像是刚才的家庭，小姑娘和她母亲应该有一个很幸福的家，但是就是仅仅因为女孩的父亲病了，她就要和母亲一起出来赚零钱。叶浩轩顿了一顿道，现在的医院就是这样，到了医院你别把钱当钱用，因为这不是普通家庭能够负担得起的。我明白，我从小过的生活与普通人不一样，从来不会为那些身外之物发愁，但是绝大多数的人会因为一点本来能治好的病而费尽心思，也有些人明明能治好病，却因为承担不起那高额的医疗费用而送命。薛听雨叹道，国家在发展，那些东西是避免不了的。现在国家经济突飞猛进，高层也意识到民生问题至关重要，所以这一次的高层是下大决心要整治医疗这一块。我想不仅仅是医疗，以后我们的衣食住行都会有很大的改善。叶浩轩停住脚步道，总有一天普通人上班不会再挤地铁公交，工薪族也不再为还不起的房贷而发愁，老百姓也不会因为高额的医疗费用而看不起病。时代在进步，是时候让利于民了。我很想帮你。薛听雨诚恳地说，你已经在帮我了。其实曙光医院现在的情况是入不敷出，还好有美颜和长吉撑着，我个人也有一点其他的小产业，否则的话我真的要赔钱了。叶浩轩笑了笑，他说的是一个事实，尽管高层支持曙光医院拉动医疗费用下降，尽管有些税已经免收，但是介于曙光医院的模式注定是赚不到钱的。好在曙光医院深受患者的好评，来这里看病的人占了京城总患者的六成以上，有句话叫做薄利多销啊，这才没让叶浩轩赔上血本。还不够，薛听雨认真地说，我要把养生膳房做大，不仅仅是京城，我要做到全国甚至全世界去，只有这样才算是真正的支持你。叶浩轩心中一抽，这女人野心好大呀，如果是换了普通人，把养生膳房做到京城皆知已经是不错的了，但是他竟然还想做到世界。但是叶浩轩却丝毫没有怀疑啊，因为他是薛听雨，他有这个实力，薛家强大的背景以及他自身的聪明，把养生膳房做到世界皆知也不是什么难事。谢谢你，可是你有你自己的路要走。你还是没有办法接受我。薛听雨微微地一叹道，自从遇见了你，我的路已经定型了，我会一条路走到死，无条件地帮助你，
只有你养生膳坊赚的钱越多，你的医院也就做得越大。总有一天，曙光医院会名动世界，你也会名垂青史，而我只希望做你身边一个默默无闻的女人就好了。薛听雨的双眼中泛着泪花，在这一瞬间，叶浩轩为之动情，他叹道：唉，可能我不值得你这样做。值得，你是我第一个动心的人，也是最后一个。只求你不要因为我的身份而用其他的眼光看我，你只把我当成一个普通的女人就好了。谢谢你，叶浩轩诚恳地说。这一次他是真的被眼前的这个女人感动了。两人的家事让两人注定不会有什么结果，但是薛听雨的执着让叶浩轩彻底地败下阵来，随他去吧。这是一个任性的女人，或许有一天她遇到一个自己真正喜欢的人，才会彻底地放下心中的执念吧。叶浩轩心中如是想到。第二天，叶浩轩来到了中医诊堂。中医诊堂发展的趋势是越来越好，从刚开始寥寥无几的悬壶居几个老人，后来发展到几十人。随着曙光医院的声望越来越大，叶浩轩医圣的名号越来越显，又有更多的中医爱好者加入了中医诊堂。一些老中医原本已经退休，在家过着闲云野鹤一般的日子，但是叶浩轩那一身神鬼莫测的医术让他们纷纷来了精神，再加上叶浩轩提出振兴中医的口号，更是让这些老中医们热血沸腾，纷纷加入。中医示威啊，这些老中医年轻的时候行医都是屡屡受挫，即使年纪大了经验足了，又有些人鼓吹中医是迷信的说法，让他们的职业饱受指点。叶浩轩的话无疑是点燃了他们心中的战火，华夏先祖数千年传承下来的中医是迷信，明明标本兼治的术却被外人质疑根本看不了病。不，他们不服气，振兴中医打破西医垄断高价，他们应该尽一分责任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叶浩轩费尽心机地到处挖人，只要是稍有名气的老中医，他都会千方百计地挖过来。但是随着中医诊堂的名声在外，更多的老中医慕名而来，在见识到叶浩轩那身医术以后，心甘情愿地留下了。现在的中医诊堂已经坐不下了，叶浩轩已经让人继续扩建，数百位老中医每个人还带着两名资质相当不错的年轻中医。这些年轻中医是叶浩轩着重培养的重点，所以这近千号人是以后医院开分院的底子。一个半小时诊完了30名病号，叶浩轩又把其他医生这一周来遇到的问题解决一遍。这忙下来已经是大中午了，简单的吃了一下饭，叶浩轩就打算到病房去巡视一遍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唐兵匆匆地走了过来。唐兵现任曙光医院的副院长，虽然是副的，但是叶浩轩向来是甩手掌柜，所以他这个副院长手里的实权可比叶浩轩这个正派的院长大多了。平时一些事情都是他处理的，他这样匆匆走来一定是有急事找自己。这么急，有事儿？叶浩轩问道。去贵宾房看看吧，那里来了一位华人，好像是位富商，这次来我们这里洽谈合作关系的，突然感觉到不舒服，经军区总院那边看不出来什么毛病，就带他来这里了。美国华人？叶浩轩问道。韩国吧，祖籍是浙江一带的，世界500强前100位的联华科技老板。唐兵答道。刘承恩？叶浩轩一听就猜出了来人的身份。对，就是他。唐兵点点头。我这就过去。叶浩轩点点头，和唐兵一起向外走去。这个刘承恩也是鼎鼎有名的人物啊，他现在虽然是韩人国籍，但却是个不折不扣的华夏人。他的联华科技是世界500强第一。
拥有亿万的资产。这个人虽然是韩人国籍，但是他很爱国。前些年华夏某地重灾，他自己捐出数亿的资金救灾，而又发动韩国名流筹得十亿善款。他的公司近年来发展得很快，所谈合作项目大部分都在国内，对华夏经济发展做出的贡献也不少。这种发家不忘本的人实属少见，所以叶浩轩要见一见他。曙光医院的贵宾房是为 A 级收费的土豪准备的，你收别人的费用贵，你总得让人家享受的服务跟别人不一样吧。16楼整层都是贵宾病房，这里24小时专人看护，设施等东西都是一流的。可以说这里的医疗条件和京军区总院相比，只是京军区总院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进得来的，而曙光医院只要符合标准都可以进来看病。况且有叶浩轩这个医圣在这里压阵，京军区总院治不好的病人都会建议来到这里看病，所以在某种程度上，曙光医院已经超越了京军区总院，成为华夏医疗条件最好的医院。刘承恩所在的病房执行的是最高规格的。叶浩轩对这位年近六旬的老人十分的尊敬啊，富贵不忘本，说的就是他这种人。他本身也是一名慈善家，在国际上都享有很高的荣誉。叶浩轩和唐斌刚刚走到病房门口，一名年纪在20多岁的女孩从病房里走了出来。这女孩1.6米的身高，雪纺材质的白衬衫搭配黑白拼接的印花短裙，纤细无疑的身材显得更加高挑。 A 字版型的半身裙衬托出好身材，很有女人味的一身搭配，再加上她甜美的长相以及丰满的胸臀，把她身材的曲线完美的呈现了出来。相信只要是生理正常的男人看到她都会有种眼前一亮的感觉。唐院长你好，我是刘老的孙女刘思慧，卫生部的赵部长应该已经打过招呼了吧。女孩走上前自我介绍，和唐兵握了一下手。刘小姐好，刘老的事情赵部长已经通知我了，请你放心。唐兵微笑着说，那医圣他老人家什么时候有时间？我爷爷现在很难受。刘思慧着急地说，虽然从小在韩国长大，但是他从小就学习汉语，他能说一口流利的汉语。这就是。唐兵向一边的叶浩轩一指。刘小姐好，我就是您说的医圣老人家。叶浩轩走上前笑着说。刘思慧神色一滞，他没有想到叶浩轩竟然这么年轻。他随爷爷访华，顺便和华夏方面说说合作的事情，但是他爷爷突然头痛病犯了，弄到医院查了半天也没有查出来问题，就连他爷爷的故友桂老也眉头紧锁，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所以桂老就建议他们来到曙光医院来找医生。他听说医生是位中医，在他的印象里中医都是白发苍苍的老爷子，可是没有想到叶浩轩竟然这么年轻。您就是叶医生？如果不是唐兵在一边作证，刘思慧简直认为叶浩轩就是一个骗子，哪里有这么年轻的中医啊？当然是我，就是叶浩轩，我有什么好冒充的？难道就因为我长得帅？叶浩轩微微一笑，对不起，是我多想了，请。刘思慧清楚曙光医院不会在这件事情上儿戏，所以就请叶浩轩走了进来。在病房里，叶浩轩见到了这位老人家。他虽然已经年近六旬，但是头发很黑，脸上的皱纹也很少，看起来就像是40多岁的中年人一样，很难想象他已经是花甲之年了。刘承恩到医院以后头痛稍稍减轻，现在已经不怎么感觉到疼了，他坐在病床上静养。刘老好。叶浩轩走上前笑道，你好，你就是医圣吧？
刘承恩睁开眼睛笑道，我只是一个医生，比别人多了些手段罢了，医圣两个字实在是不敢当。叶浩轩恭敬地说道，比别人有些手段，那些手段肯定是常人所没有的。中医是年纪越大越受欢迎的，因为中医大多数知识只可意会不可言传，所以越老越吃香啊。你这么年轻就被人称作医圣，我想你肯定会有几把刷子的。刘老点点头道，哦，刘老过奖了。刘老现在感觉哪里不舒服吗？叶浩轩笑道，之前感觉头痛，疼得很厉害，不过现在好多了，可能是突发状况吧，之前在京军区总院也没有查出来什么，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，我想就不必看了吧。刘老，身体的状况就是你的健康发出的一个信号，你既然感觉到头痛，而且之前又没有过这种情况，那就说明身体某个方面出问题了，我还是帮您把把脉吧，以防万一。是啊，爷爷，你就让叶医生帮你把把脉吧，既然来了就好好的看看。一旁的刘思慧也道，那也好，麻烦医生了。刘老点点头，伸出了右手来。叶浩轩走上前去，正要为刘老把脉，只听门口传来了一个巨傲的声音，你们中医也能治病？叶浩轩眉头一皱，回头看时，只见门口进来了一位30左右的人，他手里同样是提着一个行医箱，这箱子看起来有些年头了，古香古色的，只是跟叶浩轩在中医交流会迎来的那箱子没法比。你是谁？叶浩轩眉头皱了起来。我是金俊明。男人神色巨傲地说。不认识。叶浩轩摇摇头道。这里是医院，如果你不是刘老的什么人的话，请你出去。你。金俊明神色一变，他忍着心中的怒气道。我是有名的韩医，你确定没有听说过？不好意思，我没有听说过韩医。叶浩轩摇摇头，你在侮辱我们大韩医术，你在藐视我们。我们韩医文化悠久长远，对你们华夏的影响力很远，你们现在所谓的中医就是我们韩医的一些皮毛罢了，你竟然敢侮辱我们韩医。金俊明大怒道，你是韩国人？叶浩轩神色一凛，不错，正是我。金俊明昂然回答道，那就对了，你们韩国人的毛病就是这个，喜欢把别人的东西说到你们韩国去。叶浩轩释然，不再理会这个棒子。你！金俊明气得满脸通红，他大声嚷道，你不仅侮辱了我的医术，也侮辱了我们韩医，我要向你挑战。不好意思，刘小姐，这个人如果跟你们没有关系的话，请他出去，挑战我也要有这个资格才行。叶浩轩冷笑道，这家伙太把自己当成一回事了吧，挑战自己他也配？开玩笑，要是随便一个角色就要叫着嚷着上门来挑战自己的医术，那他的医院还开个毛线呢？金先生是韩国有名的医生，也是我们这次出行的随行医疗顾问，他的针灸堪称一绝。刘思慧看了一眼金俊明，虽然这个人的态度让他心里很不舒服，但是毕竟是自己的人，所以就不动声色地提了他一句，我金家的世术世代相传，我爷爷的医术堪称韩国第一，你看我有资格跟你比医术没有？听到刘思慧的话，金俊明的脸色这才稍稍好了点，随即他又得意忘形了起来。你爷爷又是谁？
金世昌？叶浩轩这才抬起头问道。不错，看来你有些见识，我家传的奇门绝针堪称一绝，整个韩国的韩医无人能比，就算是放到你们华夏也是一流的。金俊明神色巨傲地说。首先我说下，我之所以认识你爷爷，是因为你爷爷的医术是有过人之处。不过你家传的奇门绝针不过是从华夏的针法中演化过去的，你祖上在中医的鬼门十三针上做了些许改动，就成了你家传的针法了。叶浩轩转身道，韩医学主要是在传统的中医和印度传统医学的基础上学习而来的，其治疗方法和技巧基本属于传统中医的范畴。你们韩医的中医学有内经本草伤寒论、诊断方剂四项医学，这些学习又哪个不是从中医里面传过去的？再者，你们所谓的奇门针法效果比起鬼门十三针来是天地之差，你好意思说中医是源自韩国？我见过不要脸的，但是像你这么不要脸的还是第一次见到。